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又到我们大家来吃便当的时间啊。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台中第二市场这边有一家叫做阿约鸡腿饭，然后在网络上的评价还不错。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看他们家的便当长什么样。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这个便当哦。啊，这个便当它虽然是鸡腿饭，但是我今天买的是排骨哦，这是它的排骨饭。然后就这家店好像是新住民开的啦，所以它的除了台式之外，它还蛮多品，像是泰式。然后像这一块排骨，我觉得跟我们一般市面上的排骨看起来就不太一样哦。然后菜有给三种，好，来，然后基本上这样一个便当75块啊。就还蛮便宜的。那我们现在来吃这个便当，先想吃便当给你们看。好，来，就是刚刚给你们看的这个排骨便当，阿月鸡腿饭。排骨便当。好，那首先就看到它这个菜。这个菜就炒得还蛮脆的，这个菜，蛮脆的，然后是豆腐，它有三样配菜，它是豆腐是整块的。我会讲什么味道，蛮好吃的，就很清淡的豆腐，新鲜的豆腐，然后再来是菜豆，就单纯的炒菜豆腐，好，那我加那个。这好像香菇吧，吃起来像香菇，菜豆炒香菇，好怪，应该金包菇那类吧。然后再来看他们家的那个排骨哈，这个排骨是现炸的，这个排骨是现炸的，就是我去买便当的时候，老板说到后面厨房现炸。然后大家看这排骨肉不太一样，它上面好像有点香料，应该是东南亚的香料吧，试试看。这排骨有放香茅。然后它的口感是炸的比较干，咬起来蛮香的，没有肉质，但是蛮软的，不会很硬的。就是它虽然没有肉质，但是它味道蛮特殊的，有香茅。然后饭给很多，那我刚忘记跟老板说饭不要给我们，一碗，这个饭大概有一碗半。饭煮不错，还有这个吃这个很像，你像我以前在菲律宾、在东南亚工作的时候，吃到他们那边的饭快餐的感觉，对吧？就是这种风味很像，因为他们那边有喜欢把肉炸得干干的。到。虽然没有酱啊，但是配饭吃还蛮香的。然后重点是这个一个便当啊，75块，很便宜。那我刚刚看他们店里面最贵的，好像也大概基本上不超过100块。等一下我再看一下价目表。然
那本来他们是叫鸡腿饭，应该是要买鸡腿饭，但是我看他们鸡腿饭，我怕我吃不完。然后刚在网路要去买之前，在网路上看到排骨饭还不错，好，所以今天就先带排骨饭回来。那真的不错吃，然后又便宜，75块，好，那给大家多吃便当的一个参考哈。好，那今天就先到这里哦，拜拜。